四川节别家的逻辑也的联系，对了用火龙节别家当，那龙节别家你是一瓦的，对了都江堰当重庆，大一所三年的屯别家的，四川那后节节，宋切当乐总所是总是有别，那龙节别家些别节有。在四川，从都江堰而出的西路边茶，历史上曾经有过非常有名而且很有影响的一个茶品，一个黑茶。可惜呢，消失了。我27、8岁呢，开始跟着师傅呢学习制茶，选择到映秀来制作西路边茶，是因为呢，历史上如此有名的西路边茶，基本上快消失在大众的视野当中。这一节的茶我觉得最打动我的是，在这么一个呢秀美的茶山里面，有那么多的古茶树，孤独而倔强地屹立在山中，却没有人采摘，就像我自己的人生，很触动我的内心。所以我那时候呢，更加坚定地决定呢留下来，来恢复西路边茶。总部个对这么多瓦当，龙土的大你心里门着话，那龙江的大龙同啊那，民间总部抓的嘛巴当，日龙家住去吧，眼看前边对单就话这么切，也让把忙边容个公办你那对你，家住当用在前边日龙的你，没起的面前从龙对吧的。我坚持用古法，去把西路边茶的黑茶好好呈现。一是对文化的传承，还有呢是对这些先民他们的勤奋、他们的无所畏惧的精神的崇敬。制茶好似千帆过，五指峰上永碧波。火焰山顶仙雾起，日月精华凉意多。古法制茶的精妙之处，实际上不仅仅是讲究，而是它对每一个呢制作工艺的那种呢严苛的数年、数十年的经验的总结。那我也假作为个人吹，假如多边对此当参与所的，龙家内幕有把的，对此几天里，东沙对此当前对，定出节对此生节。就是天里茶当吃面路节恰节人怎么的，那我一定是家养母你这前边人力空间接受的。那龙节北京主瓦新巴当，人把沙布也别，那位拉萨当中这些的。这个拼配就很像法国香水一样的调香术一样的，头香、中香、尾香、后韵，茶有茶韵。泡制工序呢，最关键的就是两个涡堆与透气之间的一个变化过程。温度不能过高，通气要彻底，这个过程呢通常比较漫长，要达到6个多月。做瓦当我瓦，家的左右黑茶对比，大嘴做瓦相比家对。蒸，它有一个鲜明的要求，要火旺、水大、快蒸，要蒸透，要能看到呢水汽与茶直接呢通彻上顶，通透感。喝的时候呢，它是非常甘醇。烘焙，烘是火燎的意思，把热量迅速的打到茶砖当中去，让它内部要发热，然后呢，目的是要给它烘干的过程。焙是慢慢小火呢开始焙干的意思，就是慢慢把火力慢慢的渗透到茶当中去，慢慢让它焙成什么足感。罗蒙别鸟牛沙巴当，你多积累些别，大嘴家的一桌瓦先不约。窖藏
它是一个呢焙完以后退火的一个沉静的过程，在从外界吸收水分的过程当中，慢氧化的过程当中，熟香的过程当中，水火调剂就在那个时候产生了。手工的古法式制茶，它的核心呢就是传统、正宗、地道。这个呢，我们会一定呢坚守传承。其实呢，不仅仅是茶的技艺的传承，还有对这个文化的虔诚恭敬。罗达杰东萨对此间阿杰呢，民将总别日弄的，加罗特瓦当加作为对此引起，加丁克大吉，罗地也加那东部的，那龙别家中期间你去把出了不日哟。时为4月，春短夏长，岷江之阴，卧龙之阳，巴蜀为名，进献茶汤，遥祭古道先贤，祈祷茶路兴旺。所幸这度个娘家巴拉罗瓦，那龙别家黑巴里，下那家班主当人力节里间给着他的龙年，这几浪几个让里个没去人力当，从地家浪去土黑的，将为民个那龙家下达结婚的，原着用着这。作为一名制茶传承人，我希望非遗成为一束光，让后来人发现光，追寻光，成为光，让非遗传承绵绵永续。